兄弟们，在这游戏里电锯我倒是见过，不过这电锯狗我还是第一次见。不仅如此，我还发现了这个东西，一个玩偶，很奇怪吧？2个全是我在山洞里面找到的，虽然不知道有啥用吧，先不管，拿来试试就知道了。首先是这个电锯狗，根据字面意思的理解，我觉得它应该是一个电锯狗，你说呢？来试试看。我的妈，这玩意儿锯树的速度这么快呀！哎，坏了，凯文小心！你看看你，我干活的时候你就别老在我旁边瞎转悠，这下受伤了吧？不干了，家人们，你先在这待会儿吧，我锯完树再来帮你，不然老碍手碍脚。去世！这个不是你跟树是有仇是咋的？死得太冤了，这个。该说不说，兄弟们，这电锯狗拿来搞材料是真的快呀！哎，什么声音？怎么回事呀？来的正好，就拿你来试试电锯狗的战斗力。看来战斗力也不错呀！哇，你这血量有这么厚？那再给你来2。这下应该死透了吧？哎，大哥，别，有话好说。你看我这还有个玩偶呢，给你当赔礼了，你别揍我了，行吧？咋的不喜欢呢？你看这玩偶多可爱！去世！哦，我懂了呀，原来真正的神器不是这个电锯狗，而是这个玩偶啊！好家伙，一个物理伤害的电锯狗，一个魔法伤害的玩偶，既然这神器都到手了，那不直接去找野人兄弟分享一下 ？Later。哎，你是他们的老大吧？干嘛？什么事情啊？不干啥，就是给你们看看我手里的新玩意儿。这什么玩意儿？我就喜欢你们这么无知的样子。哎，怎么没烧起来？之前不是还能烧死，这怎么一点事儿没有？再来一下试试。这咋不好使了？你这拉闸的速度也太快了吧！太残暴了。看来玩偶对野人没啥作用，害得我白挨一顿揍。算了，这好歹有个电锯狗。如果这个电锯狗只是用来砍树的话，我觉得它有点大材小用。要是拿来对付，想多了啊，兄弟们，我可不是什么电锯杀人魔，这个电锯狗我定有它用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看到没？这个电锯狗不仅锯树快，开家它也快。呀，这还有个沙发呢，小生活过得这么苦，别给你锯了，哎，打不过你我都恶心你。这咋还漏了个照明呢？这也不能放过。冲啊！啥也不是。